啊，今天想去到这个安妮古城啊，去看一看。安妮古城呢，是等于说是在以前是亚美尼亚的首都，后来被土耳其占领了以后，现在已经荒废掉了。但是呢，从它的遗迹上还可以看出以前那种规模。离这儿呢不太远，安妮古城很少有人会去，因为它位于土耳其的最东边，跟亚美尼亚交界。所以呢，我这儿呢离那儿最非常近。但是开车也要1小时45分钟啊。这是我昨天睡觉的地方。这个呢是位于彻尔德尔小镇旁边，位于高速路上这个旅馆啊。昨天住的还挺好的，70里拉，就是热水少了一点啊，别的都没什么问题。因为我现在所在的这个小镇啊，就是我昨天住宿的那个小镇，有一种高原小镇的感觉啊。这块海拔我估计应该还是挺高的。这边的很多人都坐在这个街边上，这是在休息啊，在吃饭还是在聊天也不知道。他们呢对我也都特别的好奇，整天瞄我，然后我对他们呢也很好奇。经常能见到这种景象，就是大家围着一个小桌子上，也没喝点什么，也不吃点什么，就坐在那儿晒太阳聊天。刚才我来的时候正好是12点刚过嘛，看前头那块不是有一个清真寺，你看到它那个塔了没有？城里的大喇叭都是放着这个阿訇的念经的声音，你就感觉突然从亚美尼亚这么一个基督教国家突然就跑到了一个伊斯兰教的国家，很有意思。你看我现在是所在的是一个小饭馆里啊，然后坐在我对面的有好几个人，然后这边还有好几个土耳其人，他们人都特别好，特别热情。然后这个对面的这小伙子还教我怎么读这个汤的这个发音啊。What's your name? Chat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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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d Kubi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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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这个汤特别好喝，里头有好多牛肉啊什么的，它叫以拉帕切是吧？啊，这个卡拉帕切。啊，这个很不错。这种一盘肉啊，叫做 donash。And what's this? Salata. Salata. Yeah. 这叫 salata， 这跟英语很像啊，这就是沙拉的。你看这小餐馆的这个墙上啊，挂的是就是他们旁边的一个很大的一个湖，上面冬季的开展的各种运动，有赛马呀什么的。哇，你看骑马射箭，这是打什么马球啊？哇，好有这种西域风格呀。我又继续出发啦，今天先去安妮古城，然后路上会经过一个大湖，就是刚才在餐馆里吃饭的时候那个图片上的那个湖啊。在我的怀里，在你的眼里，那里春风沉醉，那里绿草如茵，月光把爱恋洒满了湖面，两个人的篝火照亮整个夜晚，多少年以后如云般游走，那变幻的脚步让我们难牵手，一生一世有多少你我被吞没在月光如水的夜里，多想某一天往日又重现，我们流连忘返在贝加尔湖畔，
撕碎的滴血，容不下那温柔。这一生一世，这时间太少，不够证明融化冰雪的神奇。就在某一天，你忽然出现，你清澈又神秘，在贝加尔湖畔。你清澈又神秘，像贝加尔